Hello Gary， Hello。 知道很多女仔都很喜歡跟這個韓風化妝，其實接下來會流行什麼潮流呢？化妝方面其實韓風仍然流行，所以今天我就想了一個很簡單的方法，只是用蜜桃色系和深啡色系就可以做到一個很漂亮的韓風彩妝。咦，那我們不如一起去試一下。好啊，首先我就會用一個蜜桃色的胭脂，同時可以做眼影和胭脂護眼的辦法。跟住襯翻蜜桃色的唇膏，跟住加翻深啡色的眼線，同埋睫毛液就 OK 嘅啦。